噔噔噔噔，咋了？它没电了。反正就是现在就是这样的。这个冻的是芒果泥，这个冻的是那个，它叫啥？人参果。就它。然后这个上面是霜，这个是冰瘤子。哇塞，看，宝子们，YY 变色，看这挂。这是少的可怜的霜。这已经是霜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